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多绘本的悠悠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绘本是《因为我爱你》。这是一本关于父母对孩子无条件爱的温情绘本，作者是英国的霍斯，图英国的福瑞德，贵州教育出版社。春天来了，好天气，我悄悄地告诉你，我爱你。我猜呀，你心里也是好天气。春雨滴滴答答，草地上你在玩泥巴，弄得浑身脏兮兮。我要告诉你，这些不会让我不爱你。我爱你，和你共浴在温暖的阳光里。我爱你，让一切都变得有趣。你又哭又叫，不讲理，我会拿你没脾气。但是我爱你，永远在心底。我爱你，树叶变黄，落在草地上，变得勇敢又坚强的那个你。我爱你，害羞的小脸儿红扑扑，我会帮你抬起头，看看你有那么多的好朋友。我爱你，冬天雪花飘满地，我和你一起畅游在雪的世界里。我爱你，不管严寒与风雨，手拉手无所畏惧。我爱你每一天，我爱你千百遍。躲过暴风雨，躺在阳光里，堆雪人，玩游戏，就像春天走进你。每一天都是崭新的，一切因为我爱你。无论怎样都爱你，感谢上天让世上有了这样一个你。一年四季阴晴风雨，太阳每天升起，我也每天都爱你。这是一篇多么优美的绘本呢，就像一篇优美的小诗，让我们发觉爱其实不难说出口。今天就对你们爱的人说，嘿，你知道吗？我爱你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记得关注我们哦。